人偷东西！嘿，妈的，小兔崽子，你以为你是警察吗？多管闲事！我就是警察。警察了不起啊，还不是跟我一样是个穷逼？我不仅要做警察，未来还要做警察局长，选国家首脑。哇，大哥哥好厉害！努力改变这个世界。你他妈神经病啊！闵组长醒了，闵组长你醒了。有鬼！闵组长，闵组长，你醒醒啊！身体上恢复的比较好，但他脑部受到袭击，请不要给他太大的刺激。放心，我会誓死守护闵组长的人身安全。你就是新来的那个警员，叫什么名字？我的名字充满了阳光的气息和满满的正能量。我叫沈丧，丧父丧母的丧。喂，110吗？我要报警，这里有个神经病。我怀疑有人混进了警局高层。你发现了什么证据吗？内部问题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不然为什么派这个危险的小子在我身边？肯定是想杀我灭口啊！去！你自己发疯吧，我走了。别走，亲爱的。袭击我的家伙抢走了线人给我的名单，上面是关于那家酒吧的来往人员。我现在是半个瘫痪，调查的事情就只能靠你了。资料上有问题。我发现了一辆厢式卡车，就是那个肇事逃逸案的车。你好，以后多多关照。我有可能是未来的警察局局长哦。哼。喂，小子，你这么没礼貌会被打的哦。林先生好，去忙吧。是。哦，看来你是个大人物，那也不能没礼貌。不知道要跟人家回礼吗？医生慢走。你小点声，这里都是重症病人。对不起。你明明看到袭击你的凶手了，为什么不直接告诉太组长，让他抓人就好了？还去查什么？没有脚需要穿鞋吗？不用呀。所以你没有脑就不要思考，把手机给我拿过来。组长小心！多亏我眼疾手快，组长真是太让人操心了。上面派我来保护你的个人安全，那我们两个就是一个 team， 你做什么之前得通知我一声，要有团队精神。闭嘴，话这么多。你硌到我了。我是年轻人嘛，就是这么让人惊喜。如果你的朋友可能背叛了你，你会怎么办？我没朋友。问你真的是多余。雷局，可以照计划行动了。这到底是什么？小梦，你去查一下案发当晚酒吧周围的停滞的车辆，找辆 DAF 的厢式卡车，记得不要打草惊蛇，发现痕迹先跟我汇报。明白。哥跟闵组长看起来关系很好，我要吃醋了。我跟他不是那样的关系，我们两个算是朋友吧。他虽然性格冲动，却是个莫名有正义感的人。刚进警局的时候，所有人都觉得我是出于私人恩怨，为了查我妈妈的案子，所以不让我跟凶杀案件，害怕我一时冲动惹麻烦。只有那个家伙竟然当着大家的面训了队长一顿。
责难受害者的孩子没有成长成你们想要的善良又爱好和平的模样，难道不是你们无能抓不到凶手，才让他变成这样的吗？有时间在这里叨叨，不如去把凶手抓起来。我还要去抓人，不奉陪了。一群虚伪的家伙。那次之后，他成了反面人物，局里的人都讨厌他的傲慢，逐渐淡忘了我的事。糟糕，你说完之后我更嫉妒了。他和哥还有这样的回忆。告诉我是谁让你来的，我也分享个秘密给你。我不能说，他们会杀了我。我只是个小人物，他们派我过来盯着你。我只有这个，你真那么厉害，自己就能找到他们？衔尾蛇。连通风口都这么干净，有人刻意清理过。闵组长他们调查之后，酒吧叫过保洁公司清理现场，基本上找不到痕迹了。关灯吧。受害者割伤处血清素浓度上升，自由组织胺大量增加，说明他在被割伤时还活着。但地面上血迹的分布情况，受害者显然没有挣扎的痕迹，凶手可能用药物控制住了受害者。高浓度酒精注射会在注射点产生局部坏死，影响输液效率。挑选远心端注射，倒不如直接将酒精注射在心脏位置更方便。凶手的目的和他的行为南辕北辙，简直有点蠢。对于某些连环杀人凶手来说，杀人并不是目的，他们的目的往往是欣赏杀戮的过程，以满足变态的心理需求。不过你倒是提醒了我，法医报告上并没有写注射点坏死，而且切割伤处痕迹规整，看来凶手对尸体肤表有特殊的执着。那酒精的作用是什么呢？掩盖死因，比如隔离苯尿和二甲双胍与酒精同服，会引起低血糖休克甚至死亡。但这种症状会被醉酒反应掩盖。这个血迹也很不合理，如果切割处在动脉，墙上会有血液喷射点；如果只在表皮，不会有这么大的血流量。可惜不能直接检查尸体。这是中央空调的管道图，这里通向的每一个出口点，闵组长他们都查过了，全部被人清理过。死亡时间和尸体被发现的时间相距不过几分钟，来不及爬到更远的地方。最近的出口是旁边的女厕所。去看看。在受害人活着的时候折磨对方，让他一点点感受死亡，却又不能挣扎。凶手享受这种绝对压制的感受，就像上帝审判人类。这绝对不是他的第一个案子，手法和思路都太成熟了。对于这种反社会型连环杀人凶手，往往会有重回现场欣赏自己成果的行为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只要这家酒吧重新营业，没多久凶手就会混在人群中回到这里。那是什么？我上去看看。警察，你给我站住！东西在口袋里，我只是用它赚点小钱而已。女厕所里放针孔摄像机，混账小子这么下流！不是他不是心理变态。哎，能看出来的吗？不过这东西说不定能给我们提供新的线索。交给我们吧。老大人呢？老大，都搞定了，你躲在这里干什么？林默呢？车里呢，他不喜欢烟味儿。看来你们夫妇生活过得蛮和谐嘛。你现在的样子就像背着老婆偷偷抽烟的丈夫。真的这么狼狈吗？听上去有种浓重的中年大叔的味道。这不叫狼狈，这是幸福的偷懒。以前你的女朋友哪管得了你吸烟，他们巴不得天天哄着你，但总觉得你的心思不在他们身上，从来没见过你像现在这样
这么在乎对方的感受。你这个比喻就很有问题。弟弟和女朋友怎么相提并论？老大，你再这么自欺欺人，我都要看不下去了。林默可没有拿你当哥哥的意思，再逃避下去，小心真的伤人家的心哦。我还要磕 CP 呢。打住，越说越离谱。那辆厢式卡车查到了吗？网络侦查科的人查过所有相关路段监控，一点痕迹都没有，简直就像幽灵一样，凭空消失了。肯定是数据被人抹掉了。难道真的被闵才哲说中了？内部有人在搞鬼？这个案子要尽快查清，不然凶手极有可能在短时间内继续作案，还会有新的受害者。确定是连环杀人凶手？以对方处理现场的方式来看，一定不是初次犯案。只是我想不明白，这件事和林默之间有什么联系？凶手为什么要陷害他？也许和林默有积怨。得调查一下林默的社会关系。这事还是我自己来吧，我在他身边比较容易展开工作。先走了，明天我弟弟还有课。连烟都不要了，体贴的要命，还死鸭子嘴硬。又回来了，停药之后附带的赠品，幻觉。我的时间不多了，不尽快把杂碎们解决的话，又要被迫和英俊哥分开。案子的事儿怎么开口比较好？毕竟闵才哲已经审过一次，追问的太紧，会让孩子产生逆反心理。他是用什么方法一眼就认出谁是心理变态的呢？难道心理障碍的患者之间有什么感应，所以让他被一群特殊的人盯上了？这种特殊的人大概会有个组织的吧，就像互助协会之类的。怎么了？脸色怎么这么难看？问他是不是被邪恶组织骚扰了，搞得像小说看多了一样。我好歹是个成年人。我不能再失去他，不管付出什么代价。怎么回事？突然间力气好大，没办法挣脱。我是不是看起来像个女人？不会，哥抓那个人的时候很有男子气概，我都要被迷倒了。最近怎么总是男人对我说喜欢，搞得我都开始怀疑自己的磁场问题了。英俊哥一上车就这样诱惑地盯着我，我很难控制住自己。哥如果不拒绝的话，我可能会做出更过分的事。好热，本来想说的话全都被打乱了。